来看看35岁中年女钓手的快乐有多简单，不是漂亮的衣服，更不是几千块钱的化妆品，而是在高温、狂风暴雨的恶劣天气里能够有所收获。竟然干上了一个大草鱼！兄弟们，今天又来燕山了啊！今天用个新配方，一把布皮，一把面，不是杠杆就切线。今天咱们也来试一试啊，看这个配方到底行不行。先削2个嫩玉米进去，然后加一包这个老坛的甜玉米，再来一包。面粉给它倒进去，小麦饮料倒进去，然后我们放到这里焖一会儿啊，让它稍微发酵一会儿。先去把钓台杆子伸一下。今天找的是一个新位置，没人钓过的位置，咱们直接开始打窝子。来吧，开始打窝打窝。再来整点大频率的窝料。今天用的杆子还是沃顶王朝系列的汉95至尊，10米的啊。来了。哎呀，这刚换上短杆细线就来鱼了啊！小的一来，大的就不远了啊！哎，我的漂怎么给我拉跑了？中鱼了！哎呀，小扁鱼，先收着压压货。来吧！又是一个扁鱼，扁鱼也行啊，多来点儿。这个比刚才那个大一点儿。来吧，啥是个啥？呦呦呦！我勒个乖乖，这是个啥呀？劲儿不小，溜了半天没露头，关键是我这个子线也小1.2等。妈呀，这到底是个啥呀？溜了半天了没露头，不知道是不是草鱼？上，哎，草鱼，草鱼，草鱼，老小呀，狗也是小。乖乖，这么小呀！1.2子线，我靠！你还说小的，你还说小的。我勒个乖乖！耶，真是不容易，操，就勾着一点点。1.2的子线，打上来了，我看看几斤啊？看看有几斤？这个5、6斤，这个5、6斤吧。哇塞！哇，1.2的子线，我竟然干上了一个大草鱼，我也太牛了！看来是发窝了呀，兄弟们，抓紧时间！我勒个乖乖！乌云密布呀，好吓人！哇，这会儿真舒服，没风没浪的。乖乖的，这瞬间起火，我操！瞬间起鱼，那叫好抓的。不行了呀，兄弟们，这会儿看看风起来了，黑云压顶，杆也抛不出去了。这个雨一下来，风就小了，咱们继续。不行了呀，钓不成了呀，大暴雨要来了，这刚发窝啊，哎，可惜了我的窝子了，我的窝子刚发窝呀，兄弟们！大暴雨来了，赶紧走啊！再不走，走不了了。哦呦，空军是不可能的。看看新位置一样可以钓到草鱼啊！哎呀，哟，1.2的子线搞上来了啊！有鱼吃了，看
还有个大草鱼，放生了，回家吧。然后还钓了几个扁鱼，呀，这个小的拿回去喂猫了啊。主打一个不空军啊！谁说来燕山天天空军？我都没空军过。